独居久了，突然意识到这个家的规则由我制定，于是我有10000种理由反复打开我的冰箱。但最近呢，我发现我家的冰箱有点神奇，肯定是我看花眼了。光影穿梭的瞬间呢，我居然站在了 AW 展会现场，这人也太多了吧！尤其来看追觅这边这么大的展厅，真的到处都是惊喜啊！我真的都快看不过来了。正好赶上工作人员演示 AI 机械臂冰箱，瞬间有种穿越未来的恍惚感。哎，咱们家里放一台这样的冰箱啊，得老酷了吧？不仅仅是外形的酷啊，我仔细听了一会儿，这款冰箱呢还有智能封膜和超低氧保鲜功能，局部精准降温。开门放取食物时呢，不用担心冷气流失影响保鲜。内置的 AI Master 食材管家给出贴心的临期提醒和实用的烹饪建议。虽然没看到实际演示啊，但是光听着讲解，已经开始脑补以后囤菜不用慌的场景了。放到了展区另一侧，极净 Pro 冰箱的油泥换季光影面板瞬间抓住视线，深邃的面板呢在灯光下折射出渐变的光泽，比普通冰箱呢多了几分高级感。更绝的是，它搭载了 ELE 控氧保湿技术，能让果蔬实现30天新鲜存储。这对我们这种一次很爱囤1周菜的独居党来说，简直就是刚需级功能。AI 酷力营养管理系统呢也很有特色，下层的变温抽屉呢有抗糖模式，放煮时呢能提升抗性淀粉转换，把我们的饱腹感再次放大。冷冻区呢易飘零功能，对注重健康的朋友呢特别友好，再加上 Nano 太巡航净化，24小时循环作业，5维净护。这以后打开冰箱看到的可都是新鲜如初的果蔬了，独居生活的幸福感呢都能提升不少。不愧是刘亦菲推荐大家电果然非同凡响。看完大家电再带你们看看追觅在生活小精致这块有多惊艳。刚好有点渴了，咱们直奔气泡水体验区。有这样一台冰箱放在家里，真的直接气泡水自由了。子弹冰制冰机、雪容机呢，也是勾起了我这个全年吃冰人的兴趣。这个子弹冰制冰机真的很有必要买一台放在家里。黑金配色的机身呢，摆在吧台上，不仅实用，还能当颜值担当。关键6分钟急速制冰。雪容机呢，不仅能做 slush 冰沙，还能切换软冰淇淋模式。人体工学自助手柄呢，很好操作。一体化内胆清洁时不用拆零件，独居用着真的特别方便。我已经开始盘算夏天宅家美美护肤完躺在沙发上吃着冰淇淋的幸福时光了。说到护肤不得不给你们介绍一下追觅的美妆冰箱，真的让人眼前一亮。打开舱门呢，双层分区设计清晰明亮，实升容量足以容纳日常护肤品。内置美妆美肤双重养护模式，还可以根据不同品类的护肤品调节运行参数。最贴心的是支持车载电源适配，出差旅行时也能给护肤品提供稳定组合环境，真的有被种草的。在追觅展区逛了一圈，从 AI 机械臂冰箱的精密抓取，到极净系列的控氧保鲜，再到制冰机、雪容机、美妆冰箱的实用黑科技，追觅真的是把智能家居从概念变成了看得见摸得着的体验。如果你也喜欢这种未来感拉满的智能家居，真的可以狠狠期待一下。